我是尤克里里，给你的生活加点阳光。昨天发的视频已经有90多个点赞了，四舍五入一下就是200个了。那我们先出恋爱 ING 的尤克里里弹唱版教程，三连走起，我们正式开始。这首歌一共需要9个和弦，我知道你想关视频了，但是其实是6个和弦，因为后面的3个其实就是 G 和弦。如果你已经掌握了前面这6个和弦，可以跳到下一趴了。第一个和弦 C 和弦，无名指按着1弦的3品。第二和弦 G 和弦，食指按着3弦的2品，无名指按着2弦的3品，中指按着1弦的2品。第三个和弦 AM， 中指按着4弦的2品。第四个和弦 EM， 食指按着1弦的2品，中指按着2弦的3品，无名指3弦的4品。第五和弦 F， 食指按着2弦的1品，中指按着4弦的2品。第六个和弦 DM， 在按住 F 的时候，无名指再按住3弦的2品。后面这三个和弦的指型都是 G 和弦，只是在不同的把位而已。因为这首歌4弦的空弦是被大范围用到的 G， 所以听起来还是很和谐的。那么简化的降 A 和弦就是中指按着1弦的3品，无名指按着2弦的4品，食指按着3弦的3品。也就是 G 和弦的指法，整体往右移一格， G 和弦是这样，往右移一格。简化的降 B 和弦就是在降 A 和弦的基础之上再往右移两格，一二。简化的 C7 和弦就是再往右移两格，一二。这几个和弦只用在桥段的部分，而且只用一次，所以不用担心。节奏型是下空切上，空上切上，下空切上，空上切上，下空切上，空上切上。如果你还没有掌握切音的话，可以看看这期视频。下面是前奏部分，这部分在间奏和尾声也同样用到了，方法是一样的。我们先按着 C 和弦往下扫一次，然后弹3弦的空弦，然后弹2弦的空弦，连起来。这里要注意节奏，我们加上节奏一起来一次，1 2 3 4 5 6 7 8。下一个再按着 C 和弦的基础之上，用食指按着2弦的1品。右手的指法跟刚才一样，先扫一下，然后弹3弦，然后是2弦，节奏也跟刚才是一样的，1 2 3 4 5 6 7 8。我们把这两个连起来，1 2 3 4 5 6 7 8，1 2 3 4 5 6 7 8。下一个小节，用中指按着2弦的3品，食指这个时候可以不松，因为我们一会儿还要用得到，先扫2下，然后松开中指，然后松开食指，连起来就是1 2 3 4 5 6 7 8，1 2 3 4 5 6 7 8。前奏整个示范一下，1 2 3 4 5 6 7 8，1 2 3 4 5 6 7 8，1 2 3 4 5 6 7 8。下面是主歌部分，其实在前奏的结尾，我们最后不是有一个 C 和弦，1 2 3 4 5 6 7 8，但这个1 2 3 4数完之后，在数5的时候，其实我们就要开始唱主歌的陪了，是这样的啊，1 2 3 4 5 6 7 8，1 2 3 4陪你。 OK， 在唱熬的时候还是 C 和弦，唱聊的时候换 G 和弦，聊天到爆肝，唱完了肝换 AM 也没关系，唱完了戏换 EM 陪你。再唱逛的时候换 F， 逛街。再唱逛的时候换 C， 逛成扁平足，唱完了足换 DM也没关系，唱完戏换 G， 超干。再唱谢的时候换 C， 谢你。再唱让的时候换 G， 让我重生。再唱整的时候换 AM， 整个 ORZ， 唱完了 Z 换 EM， 让我。
在唱虫的时候换 F， 重新认识，在唱 L 的时候换 C， L O V E， 唱完了 E 换 G。这个地方如果你想加个花的话，可以用小指按着一弦的三品。我把主歌连起来示范一次，陪你熬夜聊天到爆肝也没关系，陪你逛街逛争辩皮没关系，超感谢你让我抽上整个 ORZ， 让我重新认识 Level V。 接下来是副歌部分，恋爱爱，在唱 N 的时候换 C， N G， 在唱 Hi 的时候换 G， Happy， 在唱 I 的时候换 A M， I N G， 唱完了 G 换 E M， 心情就，在唱像的时候换 F， 像是，在唱坐的时候换 C， 坐上。在唱一的时候换 DM， 一台喷射机，唱完了机换 G， 恋爱爱，在唱 N 的时候换 C，NG， 在唱改的时候换 G， 改变，在唱 I 的时候换 AM，ING， 唱完了 G 换 EM， 改变了，在唱黄的时候换 F。离的时候换 C， 黎明，再唱有的时候换 DM， 有你的，再唱心的时候换 G， 心跳的，再唱不的时候换 C， 不行。其实我们在唱不的时候就已经走到了间奏部分，就是这个部分，不行，副歌连起来示范一次，恋爱爱 NG Happy ING， 心情就像是第二段的主歌副歌结构上是一样的，我们就连起来示范一次。你是空气，但是好闻，胜过了空气。你是阳光，但是却能照进半夜里。谁能在生命
下面是间奏部分，各位小伙伴可以参考这个谱子练一练。我个人觉得从扫弦变成了单音弹奏，整个的气氛呢就变得弱了一点点，所以我就直接跳过了，但在这里我给你示范一下。下面是桥段部分，未来在唱某的时候换 AM， 某年某月某日某时某分某秒某人某地，在唱某种的某的时候换 EM， 某种永远的心情不会，在唱忘的时候换 F， 忘记此刻 L O V， 唱完了 E 换 G。而且这个时候节奏型可以是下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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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每一个和弦下拍四次，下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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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换下一个降 A， 然后是降 B， 最后是 C7。在弹 C7 的时候，因为是这整个桥段的结尾，我们需要用它来过渡一下，就不能再只是下拍了。我们可以是下拍上下上拍上，我慢一点啊，下拍这块是呼应前面的部分，后面呢上下上拍上，这个是呼应后面的节奏型的，把这块示范一下，先是降 B， 把桥段部分整个连起来，未来某年某月某日某时某分某秒某人某地某种永远的心情不会忘记此刻 LOVE， 最后整首歌的尾声还多了一句黄昏，这个时候是 F 和弦，黄昏，在唱离的时候换 C， 黎明，在唱整的时候换 DM， 整个都，在唱恋的时候换 G， 恋爱爱，在唱 N 的时候其实已经换成了跟我们前奏一样的那个部分 NG，怎么样，看会了吗？看会了，学会了吗？还是说你更想学吉他教程？尤克里里给你的生活加点阳光，我们下期见。